在獨特品牌個性的 Artisanal Movement 的帶領下，新世界集團邁向成為文化的產業，以多元化的業務為顧客而整個社會打造更優質的生活文化。而這個精心策劃的文化當中，可持續發展是一個重要的層次。新世界2030可持續發展願景是集團成為可持續企業的長遠藍圖，以聯合國可持續發展目標作為基礎，將環保、健康、智能和關愛四大元素融入顧客的體驗，讓顧客可以在持續發展的益處體現新世界品牌的獨特性。我們的可持續發展工作備受本地及國際評級機構肯定。2019年，集團根據2030願景制定目標，期望將能源和碳排放強度減半，促進2000萬人的身心健康和提升3億人的生活質素。透過可持續建築政策，集團將可持續發展考慮因素納入整個物業發展周期。例如，新項目會盡可能取得綠色建築認證，並應用建築信息模擬BIM 技術，以減少施工期間的資源浪費。集團在積極利用綠色貸款或債券等融資工具，發展更多綠色建築項目，並於2018年為北角英皇道商業重建項目達成香港首筆綠色貸款交易。我們透過可持續租賃約章，支援租戶推動環保、員工健康、顧客、社區參與，并在 K11 Museum 建立香港第一个室内外自然博物馆及可持续发展教育园区 Nature Discovery Park， 向公众宣扬香港的生物多样性，响应联合国可持续发展目标。新世界以创新激发潜能，透过革新的人才发展计划，发掘具企业家精神的创意人才。近年，集团亦涉足健康业务，推出全港首创的医养合一保健服务。为促进本地社会发展，集团积极培育创造共享价值 CSV 的项目，并透过飞跃新世界计划改善社会的流动性，支持艺术和文化的推广。新世界集团将继续竭尽所能实现各项可持续发展目标，与各持份者携手向2030愿景迈进。